中国的特斯拉车主请上车。那个美女的特斯拉啊，找我做保养，换空调格，然后还有换刹车油。我们现在来看什么情况啊？跟他搞个脚垫，搞个坐垫啊。这是有点脏东西啊，免得说是我跟他搞坏了，我先给他洗一下，免得说我老丁不讲究。这个不是美女的车，你洗不洗啊？洗啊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这种白色看着很养眼，但是不耐脏啊，兄弟们。没擦干净的。等一下，我拿抹布嘛。搞这么正式。第一次看到搞白色内饰，我觉得很少啊。上次有个坦克500有白色内饰，但是也是这样套着的。我先试下车啊，白色内饰，黑色安全带。兄弟们，刹车异响啊，对吧？等下看看刹车什么问题啊？可能刹车片磨完了吧。先把空调格换一下啊。它这个特斯拉前面有个空调格，后面有个空调格，然后外面有个空调格，里面有个空调格，这有2个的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个不是刹车油的问题了，刹车一踩咯叽咯叽响呢。对，它是响。那帅哥为什么说要换刹车油呢？那么去玩开南昌那个4S店的时候，他给我刹车油要加了，我没加。这个响声跟刹车油毛的关系都没有。可能吧，我先给你检查一下吧。第一次见老丁这么热情。对客户热情是必须的呀。不是因为美女吗？不是，别打扰我回去干活的嘛，对不准了。这不能扣进了，等下搞刹车油在这里子。把车倒上去啊，把那个轮胎拆开。哎，你别在这里晃来晃去的，小心把这是刮了。这个特斯拉打顶的时候一定要找准位置啊，要不然把电池包顶了之后那还掉了大呢。搞不好裤子赔的没穿的了。顶准位置啊，这钢圈看起来蛮漂亮啊，其实就是个轮毂盖啊。怎么这么乱都有声音呢？刹车片先拆来看一下吧。其他这个刹车卡钳设计的蛮简单的啊，跟那保时捷是一样的，就2个销子啊，看着还行的，为什么一刹就咯叽嘎叽的呢？为了安全起见换一副吧。这个才跑了3万公里不到啊！他上次去那个4S店说要换刹车油，兄弟们，这个响声跟刹车油关系大不大？有点自信的同行。你看这多新呐，这盘一点痕迹都没有，但刹起来就是咯叽嘎叽响。我操！这个卡钳是中国生产的，这 Made in China。对啊，自己国内生产的。我们把卫生做一下，换一副刹车片了，这刹车片肯定不行，这都生锈了，看到没有？4S店说是什么刹车油要不行的，要换，这次才2万多公里，3万公里，算了，把刹车片给它换一副啊，免得到时候刹不住又说是我的问题。我对我换的产品有信心啊。你跟刚那个老板，你俩像兄弟一样。那你发现烧机油了，那大修的划得来呀？大修不烧机油。兄弟之间才有共同语言嘛，他过来卖车给我，看到没有？其实这个刹车片还是蛮好上的啊，卡簧一卡就到位了。就这么简单到位了，兄弟们。看着这么好，为什么响啊？不会上支臂咯叽嘎叽响吗？它那个烧掉了外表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。该保养的位置保养，该打油的位置打点油啊。刹车片换好了，车主要跟他把整个车全方位的检查一遍了。我把这个底板拆掉看一下啊，看那个电机上面那个有没有油渍啊。他说别人要他换油，我看一下啊。新买的。哎，老弟，新买个鱼还可以的，捡不烂。还好啊，这又没有漏油，又没干嘛的，就有点那种痕迹吧，这根本就不是漏油，好吧？兄弟们，这里面的那个电机油也是要更换的啊。更换的时候就把这个油棒啊，这2颗螺丝拆掉，可以拔出来，这个油就流下来了。这个滤芯也要更换了，然后加油的时候从这颗螺丝里面加进去的。还好，这个不用换。等到这个油大概等到6万到8万公里的时候要更换了 ，OK 吧？装回去。那美女说别个说他刹车油见底了，其实刹车油是满的，兄弟们。他既然说出刹车油问题，我还是跟他测一下，看有没有水分怎么够不够啊？2格呀是 OK 的，不需要更换了。
因为公里数比较少嘛。刹车油是满的，看到没有？它有刹车油见底了，行吧？就这。完了，装逼失败，装逼失败，装逼失败。OK， 试车。特斯拉的刹车还是蛮灵的啊，应该不会出现像那个什么网络上说的那种事情吧。然后呢，没事的时候还是要学点汽车知识啊。如果是个汽车小白的话，容易被别人带点那个忽悠的什么，知道吧？别人说他就是傻。没事多看看我视频呢，多学点东西。没声音了吧？超级安静。来，尊贵的特斯拉车主请上车。这个给拿掉啊。然后那个位脏的位置我给你洗干净了。其他的粉丝过来有没有这服务？都有。这是你的吧？这是你的，不是我的，我哪来的丝袜呢？